如果实在觉得愧疚的话，就给我起个名字补偿我吧。我记得在一本书上见过一个很好听的名字，叫冰晶雪莹月琉璃血玫瑰梦月。好的，冰晶雪莹月琉璃血玫瑰梦月。话说回来，你的异能是什么？又为什么会加入长生会？在动物园的鬼怪世界里，猎人是不能使用异能的。其实我的异能是读心，能听到比自己级别低的人的心声。不过化作鬼后，我感觉我的读心没有等级限制了，只需要消耗你的精神力。我从出生起就在长生会了，我是长生会豢养的孤儿，我们中有的被培养为杀手，有的被培养成试验品，有的被送给会员们作为礼物。那个赵谷就是一个终极会员，那天我差点就成了他的礼物，还好我偷偷跑出来。白哥，李小黑，我有3件事要告诉你。第一，你的协会评级下来了，现在你是 B 级猎人，有资格看你妈妈的资料了。第二，动物园事件中你是不是也帮了很大的忙？回头来协会做个笔录，协会会给你奖励。好，白哥，你能不能帮我查一个叫赵谷的人的住址？赵谷，这就是我要告诉你的第3件事。你认识他？一个来自长生会卧底的消息，有一个叫赵谷的人在暗地里招募杀手，想对你下手。你跟他有什么挂科？白哥，你了解他吗？不太清楚，只知道是个科技公司的老总，不太好惹。小心，小黑哥哥，我听到了3个人的心声，正在向你家靠近，他们想杀了你。他们3个人的位置分别是窗外、门外、小巷子。果然，他是有能力会扣我的精神力，也就是说，以后我的鬼能力上限就是我的精神力上限。赵谷先生这次让我们暗杀的对象也太弱了，一个 B 级猎人而已，值得雇佣我们3个人吗？一个 B 级猎人，我1个人就够了。这钱也太好赚了，你们一会儿一起冲进去，我来强化你们的能力。用不着强化，区区一个毛头小子，给我死！什么？鬼！这里怎么会有鬼？别动，现在我来问，你来答，不要企图骗我，小心自己的小命。赵谷在哪里？好像在市区北边的飞腾别墅。读心发动。我要是说了赵谷先生在兰亭别墅，岂不是死得更惨？哦，原来他在市南的兰亭别墅。你怎么知道的？林云飞，杀人无数，猎人协会的通缉要犯，赏金10万。真是死有余辜。走，去兰亭别墅杀赵谷。小月、黑子、甜甜，一起出来吧。为什么不直接杀了赵谷？那也太便宜他了。何况赵谷很有社会身份和地位，突然死亡的话，肯定会招来警方调查，万一查到我身上就麻烦。所以我要把这一切都伪装成鬼怪降临。他作恶多端，被他害死的冤魂化作鬼怪向他复仇，这很合理。小黑哥哥，你怎么了？没事，第一次让3个鬼怪同时行动，精神力消耗太快，还有些不习惯。话不多说，开始行动吧。这会儿那3个杀手应该已经干掉李小黑了吧？怎么回事？突然停电了，哭个屁！还不赶紧去看看是不是跳闸了？是鬼啊！瞎叫唤什么？一个停电而已，就把你吓成这样。鬼啊！喂，警察吗？我的别墅里有一只鬼，不过看上去不太厉害，应该是一只游荡的野鬼。你们快叫猎人协会的人过来处理吧。叔叔，你好呀。哦，是协会送来的新礼物吗？这次的岁数也太小了吧，不能让警察发现他，得赶紧把他关起来。小丫头，这里不安全，叔叔带你去安全的地方。哈，叔叔，你能不能帮我找个东西？等我带你去了安全的地方，再慢慢帮你找，那里还有很多姐妹在等你呢。就是这儿了，这里有9个孩子，都是你的姐妹，以后这里就是你的家了。咦，叔叔，这里有10个女孩子呀，你没仔细数吗？哎，还真多出来一个，
是谁呀？你是谁？我怎么瞧着有点眼熟？你昨天才杀了我，当然眼熟了。小贱货，你没死？不对，你明明死了，难道你变成了鬼？我不喜欢这个名字，叫梦月，我有名字了。以后这里的每个女孩都会有名字，她们再也不是你的玩物了。叔叔，你答应帮我找东西的，你能帮我找到我的尸体吗？鬼都是鬼啊！昨晚我们接到了一起报警电话，报案人说他的家里进了鬼怪，请求猎人协会的援助。我们到达之后，很快找到了一间神秘的地下室，里面有女人生活过的痕迹，还保存了各式各样的刑具，而这些刑具都用在了这个男人身上。经调查，他就是报案人赵谷。这里鬼气弥漫，死者的伤口也不像人为。根据我的经验来看，确实是鬼怪作祟。奇怪，昨晚赵谷不是要对李小黑不利吗？今天怎么就死了？这也太巧了。太好喝了，这还是我第一次喝可乐呢。小黑哥哥，我们偷走了赵谷的电脑，会不会被警察和猎人协会发现呀？会，但他们只会以为是鬼怪作祟，不会联想到还有人在背后操纵鬼怪。这台笔记本里应该有关于长生会的重要线索，我得查清楚长生会为什么要通缉我。找到了，这台电脑里果然有一个隐藏文件库。李倾城是谁？等等，我妈妈的小名不就是倾城吗？可是很少有人知道她这个名字，难道妈妈的失踪和长生会有关系？一个没见过的聊天软件，应该是长生会内部沟通的加密软件。玩具城，我能不能假装赵谷问出一些线索呢？糟了，被发现了。算了，不能再节外生枝了。现在最要紧的还是查出妈妈的下落，至于别的事情与我无关。是时候去一趟猎人协会了。恭喜呀！想不到才短短半个月，你就从 F 级猎人升级到了 B 级猎人，实在太罕见了。我听说你想查你妈妈的资料是吗？可我们的数据库显示没有关于她的任何信息记录。你妈妈李春花女士应该只是个普通人。关于她的失踪，你应该去找警察局，而不是猎人协会。真的一点记录都没有吗？是这样，数据库里没有关于李春花的信息。如果妈妈真的是猎人，或者什么大人物，或许用的是化名，那能不能帮我查一个叫李倾城的人，或者倾城也行？那还用查吗？全国鼎鼎大名的 SSS 级猎人，代号倾城，我闭着眼都知道他的资料在哪儿。3S 级猎人？是啊，我之前跟你提到过的一位 SSS 级猎人，也是极为罕见的时间系能力者。时间系？我的两种能力，推演系统和饲养鬼怪的项链，本质上分别对应着倾城的时间系属性和长生会想获得的鬼怪长生能力。推演可以操纵时间，项链可以操控鬼怪，这其中会不会有什么关联呢？倾城隶属于首都的猎人协会总部，3S 级时间系猎人，于24年前失踪，下落不明。只有这些资料吗？我们滨海市猎人协会只是一个分部，你也只是 B 级猎人，所以能查看的资料非常有限。如果你想知道倾城的全部资料，需要成为总部会长，或者你自己也是 SSS 级猎人。菲菲姐，我要成为3S 级猎人。